3. 北美暴风雪侵袭北美多个地区，从1月底开始，接连遭遇强烈暴风雪袭击，尤其在美国东北部与加拿大部分地区，积雪量高达30公分以上，许多城市的交通因此陷入瘫痪。机场航班也大幅延误或取消，不少旅客被迫滞留。当地政府第一时间呼吁民众尽可能待在室内，并预先储备粮食、燃料及医疗用品，以防遭遇停电或道路中断。许多学校与企业纷纷宣布停课或停工，部分地区因供电系统损坏而面临长时间断电。急救人员与除雪队伍连日赶工，尽力恢复主要干道的通行能力。这场暴风雪的形成原因与北极冷气团南下有关，搭配海洋暖湿气流，导致降雪量急剧升高。美国国家气象局提醒，暴风雪虽然在未来几天将逐渐减弱，但低温与结冰路面仍可能造成后续危险。